派出所的户籍指纹系统是2011年启用的，2011年以前没有指纹库。我接到派出所的电话，从外省赶回户籍所在地，携带整容医院提供的整容证明及身份证原件，去派出所办理新的身份证，顺便改个名字。整个办理过程我都畏畏缩缩的，生怕被警察发现我不是这个人，而是被这个人杀死的人。这一切都要从2005年开始说起。2005年，我爸高空作业的时候摔死了，公司赔了50万，算上葬礼的铂金和家里的存款，我们家一下就有了60万。60万在当时不是个小数目，能买2套70平的两室。但我们家有2个孩子，所以我妈盘算了半天，还是花45万买了一套120平的3室，然后又从剩下的15万里拿出了10万给我哥，让他出去做生意。我哥初中辍学就没读了，这些年一直在社会上游荡。21岁的时候找了个餐厅打荷，做了6年，学到一点皮毛。于是他到处物色门面，置办桌椅，打算开一家粉丝包店。就这样，我继续回去大学读法学，我妈在厂里上班，我哥开粉丝包店。回大学后跟室友们在一块儿，热闹的时候不觉得什么，但等到夜深人静时就容易哭。我总是觉得我爸可能没死，就是躲起来了，也许他是想给我们一个惊喜，或者是有什么苦衷，反正他就是躲起来了。殊不知我的这个想法多年后却在我的身上实现了。我起初消沉了一段时间，但很快的就恢复了日常的生活。在大学里远离了家庭，就很容易忘记一些事情。所以等我放寒假回家的时候，出火车站上公交，坐了6、7站，忽然意识到我们已经搬家了，然后顺着买新房子的记忆，连带着想起了我爸离开的记忆，整个人就忽然失落了。我带着行李箱，背着书包，去到新小区里，拿出钥匙，开门进，上4楼，开锁，拉门，走进去，想了一下，还是改喊妈，我回来了。我妈那时候在厨房里头正响着高压锅喷气的声音，她大约没听见我的声音，所以我随便找了双合脚的拖鞋进屋，看了眼这个买来以后没住过几天的家，觉得很陌生。走到餐厅，看见墙上挂着我爸的遗像，那是我爸死后拍的，表情很冰冷很严肃，眼睛原先是红的，后来漂成了白色。我走到边上，拿出3根香，点燃，插进香炉里，站着拜3下，跪下磕3下，起身再拜3下，然后凝视着我爸的遗像。爸，我回来了。到了晚饭时候，我哥也没回来，餐桌上就我和我妈2个人。我好奇地问，我哥呢？我妈说，你哥开的粉丝包店生意特别红火，他根本抽不开身。说真的，我还有点意外，那时候的我只会读书，并不知道做生意有多赚钱，于是问，那他1个月能赚多少钱啊？我妈掰着手指跟我算，一碗粉丝包卖5块，成本3块，净赚2块，一天能卖600碗，1个月就是18000碗，就算去掉房租水电，还有请2个人的工资，1个月也能赚2万多。那时候我妈的工资交完5险1金也才3000块。我低头，这才明白这间粉丝包店有多赚钱，于是开始庆幸。晚上我在房间里被物权法，大概10点我哥才回家，一回家就跑到我房间里来，满身是汗，手里拿了个小灵通。我当时回头看了一眼，就继续背书，他则拿着小灵通在我面前晃悠，然后直接拍在我书上。老弟，看哥给你整的，中意不？我还以为是他自己的，没想到是他买给我的。我立马把小灵通拿在手里，看了下里头的功能，还可以玩贪吃蛇。谢谢哥。他摸摸我的头，憨厚地说，好好学，将来学出来当个大法官大律师，给咱家长脸，哥不打扰你，哥去洗澡。然后他就出了我房间，顺便把门关上了。我看着小灵通，一时间不知道说什么。他大我7岁，父母给他起名叫陆友，给我起名叫陆公，取自兄友弟恭。他小时候总欺负我，而且脾气不好，初中辍学，整天跟人打架闹事，喝酒赌博。那一阵子我和爸妈都觉得他以后迟早完蛋，没想到如今浪子回头的这么彻底。后来临近年关，他也关店歇业。在年夜饭上，陆友跟妈说，妈，这店开得不错，每个月能赚不少，我想着要不咱就把那个店面买下来吧，省得每个月都给房东交房租，等哪天房东看我们生意好眼红了，再把我一脚踹了，回头挪个地方，生意就没这么好了。我妈也觉得有道理，就问，那你想怎么弄？我问过了，那个门面房东20万肯出手，咱家现在有多少钱？20万太多了，咱家最多能拿7万。7万不够，那就再等几个月，店里效益这么好，20万很快就赚到了。我不说话，只吃饭。我妈和陆有才是家里赚钱的人，我就安安心心的吃我的饭。结果这时候陆有提出一个建议，他对我妈说，妈，要不把咱家房子抵押了吧，抵个30万。我听完一愣，有点担忧，风险太大了。陆有则坚持，等我再干几个月，没准房东就把我这一套学会了，到时候他把我赶走，自己开店怎么办？我妈听完也觉得是这么回事儿，一个月能赚2、3万的买卖，确实很容易让人眼红。在2005年的时候，房东偷学租户的手艺，然后取而代之的事情并不少。我妈也许是考虑到这一点，居然答应陆友说，那就把房子带去抵押，咱就抵个20万吧，把店买下来就行了。陆友也点头，行，那就听妈的，先把店给盘下来。
等到年后，他们就真的这么张罗起来，抵押了房子，买了店面。从那之后，我们家每个月就背上了2000元的贷款。之后我回去读大学，陆游每个月都往我卡里打1000块生活费，那在当时真的很多。托他的福，我在学校里过得很好。我隔三差五的就会打小灵通回家问问家里的情况，经常就听到我妈高兴地说：“家里好，一切都好。你哥那家店现在生意好得不得了，要不是我还没退休，社保不能断交，我都想去店里帮忙。你哥最近又看上了一个门面，才12万，我寻思用你哥这2个月赚到的钱，加上家里的存款，就能买得起了。”我听完迟疑了，就问我妈：“这门面买下来以后，谁去开店啊？”我妈就说：“你哥以前打和时候认识的一些兄弟，看你哥赚到钱了，都想来掺一脚，你哥也答应。我寻思那伙人也分不了多少钱，还得给你哥交房租，也挺好的。”我想了想，既满足了他在兄弟面前的虚荣心，又确确实实的给家里增收，我觉得这样也挺好的，就没说什么。就这样，每个月家里能赚3、4万，要不了1年，我哥的婚房没准就解决了，日子一定会越过越红火的。我这么坚信着。直到2006年的暑假，我回家，注意到我妈明显的不太高兴，她总是背着我在碎碎念，我也不知道她念叨什么，于是就追问她。再三追问后，我妈才告诉我，你哥把那个12万的门面卖了，卖了10万。我听完一愣，问：“这店面买来才4个月呀，怎么就卖了？生意不好？”我妈摇头。我又问：“地段不好？”我妈摇头。我诧异，问她：“那是为什么？”我妈叹气，欲哭无泪，露出的那副表情我很早以前见过，这是我妈操心陆游的事儿时才会露出的表情。我心里一惊，赶紧拿出小灵通给陆游打电话。电话铃声响了5、6声，电话才接通。我可以通过小灵通听见陆游那边传来了麻将碰撞的声音。那边陆游问我：“老弟，你回来了？”而我只问他：“这个点儿你怎么在打麻将？店里的生意呢？”陆游给的回答很简单：“我又请了2个人，现在4个人在店里盯着，我就出来放松一下。”那你为什么把那边的店面卖了？妈跟你说的。你别听妈胡说，那家店地段不行，一直在亏钱，早点卖掉能少亏一点。我不信，可一直抓着这个话题也没意思。于是我问：“卖了的钱呢？”哦，我拿去做别的生意了，也是个挣钱的买卖，一天的流水10几万呢。什么买卖一天的流水10几万？胡了，哈哈哈！拿钱拿钱！喂，老弟，先挂了，晚上回去给你带烧烤。小灵通被挂断，我无奈地看着手机，再看一眼妈，终于明白妈在担忧什么了。陆游又开始赌博了。我叹气，转身问妈：“妈，家里还有多少钱？”8万。找张银行卡，全部存进去。以后陆游不管往家里拿多少钱，你都存一点进去。陆游现在是不好意思问你拿钱，等他输光了能输的，就该来问你拿钱了。我妈点头。第2天就去办了。我整个暑假都在那家店里帮着干活，时不时的把陆游从麻将馆拉回店里干活，终于还是没让这家店出问题。就这样，暑假很快的过去了。我拿了学费和生活费回到学校，继续读大3。本来以为家里会没事儿的，结果在12月的时候，我妈给我打电话，她听上去很担忧。小公啊，你哥把那家店也卖了。我听完就愣住了，忙给陆游打电话。你怎么把那家店也卖了？那家店生意一直很好。谁知道陆游居然跟我说，现在正是赚大钱的时候，把那家店卖出去当本金，我能赚几百万，你信不信？说真的，我不信，但我劝不住他，我只能告诉他，我不管你怎么玩怎么赌，你得给家里留一笔钱，你还抵押了房子贷款。陆游满不在乎，房贷1个月才2000块钱，我打一轮麻将就能赚到1年的。我听完震惊，你打这么大的？这都算小的，你就等着跟你哥享福吧。他又把电话挂了。我看着小灵通，感觉要出事。事实证明，我想的没错。今年寒假，我考完试就回家了。这时候我妈还没下班，我一进门就听见屋子里有人在翻箱倒柜。我以为家里进了贼，抓起扫把棍就冲进我妈屋里，结果看见的是陆游在翻我妈的衣柜。看着陆游神色慌张，我问：“你在干什么？”陆游避开我的眼睛，只说：“老弟放假了，你知道咱妈把钱放哪儿了吗？”我放下扫把棍，震惊地看着陆游，什么意思？陆游低头就打牌，欠了点钱。欠了多少？15万。我被这个数字惊得哑口无言，憋了很久才问出一句：“妈知道吗？”陆游摇头。我坐在妈的床上，皱眉搓头发，觉得不可思议。沉寂片刻后，我情绪爆发，冲陆游大喊：“爸的一条命换了一套房和那间店，咱们家本来安安分分的过日子，能过得很好的你，非要作孽，非要作孽！现在房子拿去抵押了20万，还要付5万块利息，你转手把2家店都卖了，还在外面欠了15万，你是在喝爸的血啊！你跟哪个狐朋狗友打的麻将？跟他们赖账，这笔欠款我们不认。”可陆游拿出了一张折好的纸，说：“没法不认，那15万是我借的高利贷。”我一把抢过纸，拆开一看，是欠条，上面写的清清楚楚：陆游借款12万元整，年利息50%。我是学法的，我知道这个利率违法，但在当年法制还不够完善，欠债还钱天经地义，没人敢借高利贷不还。我的心凉了大半截儿，就那么不可思议地看陆游：“你跟人借高利贷，
陆友支支吾吾说，我当时钱输光了，就想弄一笔钱翻本，当时借了12万，现在连本带利已经到15万了。那一刻我傻眼了，真想撕了这张欠条赖账，可我只能把欠条还给陆友，然后说这事儿咱家管不了，咱家没钱。陆友一听没钱，当场发作，他一把拉住我，吼，怎么可能没钱？咱家的钱呢？我之前每个月都往家里拿钱的。我挣开他，把他推开，冲他骂，你发什么疯？你都把店卖了，多久没给家里拿过钱了？你不知道吗？听到家里没钱，陆友慌了，他开始乱翻衣柜、床垫、衣服口袋，所有有可能藏钱的地方他都没放过。我不阻止他，因为存折和银行卡不在妈的房间里，妈把它们藏在了客厅的吊顶里。到最后，陆友没找到钱，居然跑去自己房间找了个包，往里面塞了几件衣服。我站在他房门口，诧异地看着他，你准备就这么跑了？陆友背上包说，那是高利贷，会打死人的。我不理解，你知道那是高利贷，为什么还要借？现在说这个有什么用？借都借了。说完，他撞开我，夺门逃跑，那张欠条则被他留在了桌上。我看着他跑远，心里很凉，这种感觉就像是看透了一个人。哪有什么浪子回头，只有狗改不了吃屎。等陆友跑远，我才搬了张凳子爬到吊顶边上，把存折拿下来，打开存折，里面有11万，根本不够还他的钱。我知道以后的日子不好过了，遇到这种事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只能等妈回来拿主意。等妈下班回来，我先把妈手上的菜放到桌上，然后才把存折递给妈。妈看到存折愣了一下，不明白我什么意思。我又把陆友的账单交给妈，她先看了一眼，然后瞪大眼睛，又把纸拿远了一些，眯着眼睛仔细地看，确认无误后，鼻头一下就红了。妈捂着嘴巴哭，我怎么没想过有这么一天啊！我搀住她，把她扶到一边的沙发上，不敢说话。妈皱眉，12万的欠款，咱家去借点还是能还上的，只是这以后的日子。我纠正她说，不是12万，现在应该是15万，这笔钱的利息是50%，陆友已经欠了很久了。听到这，妈先是愣住，然后下定决心一样，靠在沙发上，攥着借条，说15万亲戚们借一圈也能借到。我知道妈下定决心了，我只点头。妈问我，你哥现在人在哪里？我没敢说实话，只说我现在叫他回来。说完，我走到阳台去，拿小灵通打他电话。第一通电话没打上，就打第二通，打到第3通的时候，陆友接电话了。第一句话就是我已经在火车站了。我真的恨他拿家里的房子抵押贷款，却依然败光了所有钱，还借了高利贷。他明明可以很成功，他明明可以正经地过好自己的日子，可他还是选择了在赌桌上输掉全家的未来。现在的他居然可以选择去火车站一走了之，他难道没有想过留下来的人该怎么办吗？银行贷款还不上，房子被银行收走，我和妈先去亲戚家寄人篱下，然后高利贷穷追不舍，最终导致亲戚也不接纳我们，使我们不得不流落街头。而他一走了之。每每想到这里，我都恨得牙痒痒。可我们有血缘，这没办法。到最后，我也只能考虑着他的想法，对他说：“回来吧，妈会去问亲戚借钱帮你还债。”陆友回来了，妈没说他，我也没理他。第二天，妈一早就出门，下午4点才回来，挎了个包，里面放了个黑塑料袋，装了钱。不知道他问了多少亲戚朋友，凑够了数，还多了3000。他脸色不好看，看上去很委屈。亲戚朋友们大概都知道家里的情况了，应该没少给我妈脸色看。但这没办法，妈一刻都不想耽搁，她去房间把陆友叫出来，说现在就去还高利贷，多1秒都在涨利息。我们跟着陆友去到一个棋牌室，其实就是一个开在小巷子里、卷帘门半掩着的店。门口站着一个叼烟玩贪吃蛇的人，瞄了我们一眼，就把卷帘门撑开一些，让我们弯腰进去。进去以后，可以看到里面很大，满地的瓜子果皮，烟酒茶味很浓，吵架声和麻将撞击声像雨点一样接连不断。陆友不敢看那些麻将桌，只能偶尔瞄1-2眼。我知道他现在手痒，想摸2把，我也手痒，想砍他的手。然后我们被带一个办公室里，对门的那堵墙上摆着关公像，边上坐着一些跟我差不多大，可能还比我小一点的人，衣冠不整，一股流气，手上一直拿着钢棍。在那个年代，这些人就叫看场子的。只见墙角位置放着一张和环境极不匹配的办公桌，后头有个保险柜。我知道坐在这里的就是老大。妈一直抱着包，生怕被抢了，一见到办公桌就把陆友的欠条拿出来放在桌上，说我来还钱。只见桌子后头的人拿起欠条看了眼，然后打开抽屉，在里面的纸条堆里翻出一张，对比了一下，然后看了眼我妈身后的陆友，叹了口气说152500块，500算我送的，你拿15.2万。我妈点头，把包里的垃圾袋拿出来，先是拿11捆钞票，那就是存折里的11万，然后又拿了2捆钱，是借来的2万，剩下的都是一些零散的100元碎钞。她一张一张的数，一张一张的往桌上放，边上那些看场子的还对我妈指指点点。等我妈数够了15.2万时，台后头的人就叫人把钱拿下去，然后把2张欠条都拿给我妈，然后对我妈说：“
看好你儿子，没本事还学别人借高利贷，他要是没地方混，让他跟我算了。我妈当时低着头，像所有传统的丧偶妇女一样，卑微地拿着借条出去了。陆游紧跟上去，我没立刻跟上去，而是转身问那个台子后头的人说：哥，谁是你哥？我当时心里很害怕，就小声地问，那该怎么称呼？边上的小弟们起哄，叫徐哥。我点头。徐哥，说话。徐哥，你也看到了，为了还这笔钱，我妈已经把亲戚朋友借了一圈了。你以后再看见陆游，能不能把他赶走？我们家的房子都已经抵押给银行了。徐哥听完我的话，看了我一眼，冲我拱了下鼻子，问：读书人？我低头，读大学。徐哥叹气，从刚才的钞票里拿出2000块，放到桌子边上，说：算徐哥给你的学费，好好读。那陆游，以后在哥的场子上，哥见他一次，打他一次。谢谢徐哥。说完我就要出去，徐哥把我叫住：喂，有小灵通没有？有。报个号码，以后我手底下的人再看见陆游，我亲自告诉你。我觉得这样也好，就把自己的号码告诉徐哥了。临走时，徐哥让人把那2000块送到我手里，我有些怂，不敢拿，徐哥就叫他的小弟给我送过来。我当时不理解，徐哥就说，我以前有个弟弟很会读书，后来吸毒品吸死了，你会读书就好好的读。听到这里，我接过钱，朝徐哥弯腰点头，然后快步地走出这个棋牌室。钱还清后，家里没剩多少钱过年，就算是剩下一些钱，这个年也过不开心。跨年的时候，年夜饭吃得毫无年味，一家人坐在一块，只有几句叮嘱。接下来的计划是让陆游出去找份工作做，妈回厂里上班，我继续回去读大学。年后，计划如期进行。陆游找了份房屋中介的工作，基础工资加上租房卖房的提成，工资也不算少。房子的贷款每个月都能还上，借的钱每个月都能还上一些。日子虽然比以前过得苦了，但至少还在继续。我想着这样虽然苦一点，但如果能撑到我大学毕业，也许会有转机，我以此为盼头坚持着。可这个盼头被打破得太快了。2007年5月早10点，我在宿舍背书，小灵通接到徐哥的电话。我当时有点害怕，但还是接了。电话那边，徐哥问我：你哥又从我这边的口子借走20万，你知不知道这件事？我一听就愣了。徐哥是不是搞错了？没搞错，身份证、欠条都有。他又借钱干什么？所以你不知道这事儿？徐哥，这钱你不能借给他，我们真的还不起。电话那头，徐哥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说：这钱是他趁我不在跟我底下的人借走的，我要再肯定不会借给他，我现在就去把钱追回来，等钱追到这张欠条就作废。谢谢徐哥，拜托徐哥了。电话挂断后，我站起身，脑子里出现陆游的脸，直接大叫出来：狗改不了吃屎，狗改不了吃屎！室友们都被我吓到了。我跟学校请假，连夜坐火车回家，回到家就看见徐哥带了10几个人堵在我家里，我赶紧进去看，然后就看见我妈护着陆游，2个人都在哭。陆游明显的被打过，脑袋上的淤青最多，满地的血应该都是他流的鼻血。徐哥见我来了，对我说：我们找人还是找晚了，他前脚借了钱，后脚又跟人打麻将，我们到的时候输了18万，就追回2万。听到这里，我皱眉问徐哥：输掉的钱能不能收回来？道上有道上的规矩，那些人是打麻将赢的钱，那就是他们的钱，我们没理由跟那些人要钱。陆游在我妈怀里还倔得很，只说：把那2万给我，我能回本。我气得抄起门口的拖把杆，狠狠地朝陆游的手砸去，嘴上还大叫：你怎么不去死啊？你为什么不去死啊？我怎么有你这种哥？陆游被我打得生疼，妈却一直护着他，我好几下都打在妈的身上，他还拦着不让我打，看得我又委屈又生气。我看着这样的日子，真的撑不住了，蹲在地上抱头哭，但哭没任何办法。徐哥见这情况，依然说：道上有道上的规矩，既然这钱已经花了，就得还，你们商量一下怎么还吧。我不知道怎么还，我现在甚至想直接从楼上跳下去，一死了之。这时候陆游又跑出来说话：有办法的，我现在在做房产中介，我知道一个路子，让我弟去银行贷款，从我手上把房子买走，我卖40万，他就去银行贷40万，18万还给你，剩下的我再把我这边的房贷还掉。听到这里，我傻眼了，徐哥也忍不住了，对小弟们喊：给我打！陆游刚才那句话太可怕了，说白点，他要用我的名义跟银行贷款，再从他手上买房，这样一来就能把他的债务全部转移到我身上来，算上他的房贷，还有这次的18万高利贷，足足40万。这是一个哥哥能说出口的话。徐哥就是听不下去了，才叫他手下的人毒打陆游。听着陆游惨叫，我妈也心疼，哭着叫着喊他们别打了。我受不了，很难受，只能大叫：别打！徐哥叫住那些人，停了。那伙人这才停下。我走到陆游面前，冲他肚子狠狠地踹了一脚，这一脚让他浑身充血，半天喘不上气。等他能喘气的时候，我质问他：你真的想逼死我吗？陆游和丧家犬一样说：我真没想害你，我是你哥，我怎么会害你？我就是想翻本，咱家以前过得多好啊，就是让那帮孙子把钱赢走了，
只要我把钱赢回来，我听不下去了。我知道陆游已经没救了，我真的不想管他，他就像是一筐果子里的烂果子，在拉别人一起去死。我看向徐哥，问徐哥，如果我们还不上钱，你们会怎么处理陆游？徐哥在陆游身上打量了一会儿，说卖腰子、卖血、卖眼角膜，全卖完了，剩下半死不活的可以当乞丐讨钱。那时候我是真的铁了心，听了徐哥的话，我居然没心软，甚至还希望能变成这样。可陆游听完就害怕了，他被10几个人打过，浑身是伤，理智已经在崩溃的边缘。他抓紧我的脚，痛哭：弟弟，你听我说，都是哥的错，哥错了，哥以后脚踏实地，哥再也不乱想了，你帮哥最后一次，求求你了，你帮帮哥，爸走以后你的学费吃喝都是哥出的呀，你帮帮哥，求你了。妈在一旁哭，满嘴都在说我造什么孽呀。那一刻我想死，可我没法死，我丢不下妈，家家都有本难念，我家这本尤其难念，我只能自暴自弃地答应陆游。好，我去贷款。我这句话说出口，陆游就像是找到救星一样，死死地抓住我的脚不放手。徐哥和他的小弟则都露出一副同情的眼神，尤其是徐哥，他想劝我，但没说出口，只是拍我的肩膀，跟我承诺，说我跟你保证，从今往后，如果陆游在这个城市的任何一个口子借到了1分钱，算我的。我只能象征性地对徐哥说谢谢，但事实上我特别恨他。如果没有他这种放高利贷的人，我们家的生活至少不会跌得这么惨。后来徐哥走了，陆游浑身是伤，家里一片狼藉。我抱了下妈，安抚她，然后回到房间，把自己锁在里面。因为我知道，我很快的就要背上陆游所有的债务，我的人生很快的就要被陆游拖入深渊。几天后，陆游找了个在业内操作多年的老手，又找了个在银行上班的职工伪造我的银行流水。在当年那个什么都能作假的年代，他们把我的身份打造成了每月收入上万的大律师。如他所愿的，7个工作日内，陆游拿到了40万，还了他名下的房贷，又还了徐哥那边的高利贷，剩下的一笔钱还了一部分亲戚的钱。事情发展到这里，应该可以消停了吧？当初我爸的一条命为这个家带来了50万，而现在陆游以一己之力让这个家亏空了40万。如今他无债一身轻，而我的背上则背上了本金加利息，足足60多万的债务，每个月都要还3000多。2007年的房价才4000多一平，妈每个月的工资才3000多，刚刚好够还房贷。家里的生活就只能指望陆游。我向天祈祷，希望不要再发生任何事情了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2007年10月，我大4，已经准备去律所参加实习工作，但徐哥又给我打来一通电话：你哥在严老大的厂子偷筹码，我给保下来了，你回来一趟把他领走。什么？陆游在严老大开的赌馆里偷筹码，一个筹码2000元，他偷了200多个，这次还是被发现了，没被发现不知道还有几次。这严老大是我们这片的赌馆夜店棋牌室都是严老大开的，严老大就是我们这边最大的大哥。天，按道上的规矩，陆游要砍手，我这次把他保下来了，现在人在我家里，你回来把他领走吧。谢谢徐哥，弟弟，我真同情你，有这种哥，我选不了出身。我知道，我爹妈当年叫人砍死了，我跟我弟从福利院出来的，咱们都选不了出身。电话挂断，我真的好想把他捆住淹死。为什么他可以这么肆无忌惮地把人拉进地狱？我的人生为什么要拿去给他续命？凭什么？坐了4个小时的火车，我去到徐哥家里。本来我以为徐哥家里会很大，但其实也就是个普通的老式红砖房。此时是下午，街道上闹哄哄的，到处都能听见放学的孩子打闹的声音。我去到徐哥家门口，发现门是微微带上的，于是我把门拉开，探头看了眼，隐隐地听到屋里头有点声音。我关门，慢慢地走进去。徐哥，我试探性地问，但没人回我。我顺着那个声音走进厨房，看见徐哥把陆游压在身下，死死地掐着他的脖子。陆游已经窒息，快要被掐死。那一刻，我的大脑一片空白，接下来的所有举动全是本能。反正等我回过神来的时候，我的手里有一把尖头菜刀，身上到处都是血。陆游在地上咳嗽喘气，徐哥整个人压在陆游身上，好像死了。根据现场的情况来看，应该是我拿刀捅死了徐斌。我吓得把刀丢在地上，满脑子都在震惊。我干的，我现在很慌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这时，陆游从尸体底下爬出来，他满身的血，先环顾四周，很快的就把衣服脱掉，把手上的血冲掉，然后抓着抹布跑去窗户边上，把窗帘拉起来。看上去乱中有序，我连鸡都没杀过，现在很害怕。我就缩在角落里，看着陆游在房间里乱窜，一边乱窜一边自言自语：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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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问陆游，他刚才为什么掐你脖子？陆游没理我，继续翻箱倒柜的找东西。我站起身，跑到他边上，一把抓住他，质问到底为什么。陆游见我声音太大，忙捂我嘴，小声点小声点。我瞪着他，快说。我说。陆游为难，看着徐哥的尸体，说我听见他们说在厂子偷东西要砍手，他刚才接了严老大的电话，然后就进厨房了。我当时特别害怕，就翻出来一把剪刀，从后面捅他腰，那剪刀不深，
捅进去也不致命。他把剪刀拔出来后，就把我按在地上掐脖子，然后你就来了，再然后就……按陆友的说法，我不知道徐哥进厨房想做什么，我只知道我杀人了。回头看着那人的尸体，脑子很乱，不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做。陆友却站出来：“弟，你跑吧。”跑，这个人是徐哥，如果有人发现他被杀了，不光警察会查，严老大也会查，黑白两道都会找真凶。我能跑到哪儿去？陆友盯着尸体，又看着菜刀，想了半天，最后说：“我们把尸体处理掉，没人知道是你杀的。”我不理解，问怎么处理。陆友说：“把它用透明胶缠起来，塞进行李箱里，咱们可以把它找地方埋了，不会有人发现的。”说着，他就跑去房间找工具，弄到一个床单，还有一卷透明胶。我还在犹豫，陆友已经把床单铺到徐哥身上，然后把他卷起来，再把整个人弄成蜷缩的样子，对我喊：“过来缠胶带。”我不敢。你想坐牢吗？我也不想，我只能拿胶带在床单上一层一层的缠，用光了整卷胶带。陆友让我扶着徐哥的尸体，自己跑去拿了一个行李箱。我能感觉到徐哥的身体在慢慢的变凉变硬。我和陆友一起把徐哥装进了行李箱，然后放在了一边。陆友继续去处理血迹。陆友一边清理一边告诉我，哥在厨房打荷这些年，最懂怎么处理这些血迹了。我们后厨每天鲨鱼流的血可比这里多多了。他一边擦汗一边看向我，对我说：“把身上的衣服换下来，从他衣柜里拿几件衣服，洗个澡。”我已经走到这一步了，只能这么做。我拿了他衣柜里最正经的一套衣服，走到浴室里，打开淋浴喷头。洗澡水是太阳能的，起初很冷，过会儿才热起来。身子洗了热水澡，很容易就放松了，紧绷的情绪也是一下就哭出来了。我杀人了，杀人了！我在浴室里捂着嘴，痛哭大叫，但我不敢让自己哭出声音，只能张着嘴，隐隐地发出一些呐喊。洗澡水冲刷着血水，滚进地漏的漩涡里，就像我的人生一样浑浊不堪。我不知道我到底是怎么走到这一步的。2年前，我还是个家庭美满的大学生。自从爸被摔死后，这个家就变了。陆友起初很好的，可他后来越来越疯，他败光了家产，还把所有债务转移到我身上，甚至让我现在手里多了一条人命。如果人生有阶梯，那我正从阶梯滚落，一路滚进深海，不断沉没。等我洗完澡换上衣服，陆友正在用洁厕灵清理缝隙，目光所及之处已经恢复成原样。我见到行李箱边上有一个书包，里面放着我跟他染血的衣物。等陆友把厨房处理好以后，他想了一下，又跑去徐哥的房间里翻箱倒柜，翻出2万块钱现金和一袋证件，里面有户口本、身份证、银行卡、存折一类的东西。陆友眼里只有那2万块钱，转手就打算把这些文件袋装进书包里，和那些带血的衣服一起处理掉。可这事情哪有陆友想的那么简单？我是学法的，知道一些案例，血液有卢米诺反应，法医用专业工具一照就知道这里死过人。陆友这样简单的清理根本没用。徐哥管着这一片的灰色产业，如果跟严老大没个交代就消失了，也是不合理的。只要稍微的调查一下，很快的就会查到陆友跟我来过。再查一查附近的监控，很容易就知道我们做了什么。我是一名法学生，法律应该是我的信仰，此时此刻我应该认罪伏法。以现场的情况来看，我此时报警自首，大概会被判15年有期徒刑，15年而已。我今年21岁，进去坐15年的牢，只要表现良好就能减刑，也许31岁就能出来。可我出来以后还能干什么呀？坐10年的牢就有了案底，我这一辈子就毁了。最重要的是，我坐牢以后，我就能保证严老大不会找我妈的麻烦吗？他们是黑社会，什么不敢做？我越想越害怕。到最后，我像是想通了一样，从陆友手里抢过那个证件袋，立即打开，从里面翻出户口本。我记得徐哥跟我说过，他父母在他小时候就被车撞死了，后来跟兄弟变成了孤儿，住进了养老院。他有个弟弟吸毒死了。按照这个逻辑，现在的徐哥的户口本上只有他一个人。我翻开一看，现在的户主是徐斌，也就是徐哥，其余的页面只有一个已经登记死亡的弟弟，叫徐军。那一瞬间，我脑海中闪过一种可能，立马攥紧户口本，自言自语地说：徐哥不见了，严老大一定会查，我们2个是最后见过徐哥的人，那些人都知道。陆友皱眉，露出很愧疚的表情，这些我都知道，可是我们能怎么办？要不我带妈出去躲躲，你回学校去，就说没来过。我摇头说，那你和妈的工作就都没了，房子还有贷款要还，不然就会被银行收走，妈的社保也不能断交。那你想怎么办？我皱眉，拿起陆友的证件袋，说，现在的情况是，警察只有接到报案才会调查，严老大只有发现徐哥失踪才会调查。那么只要没人报案，加上严老大没发现徐哥失踪，这件事儿就能瞒过去。想满足这2个条件，只要说徐哥把我杀了就行。陆友没反应过来，但思考片刻后才意识到我的意思，惊呼：你疯了！我知道这么做风险很大，但眼下这似乎是最好的办法。只要对严老大那边宣称徐哥杀了陆公，因为害怕所以出去躲一段时间，严老大就不会去找徐哥，毕竟是人命案子。而警察那边没人去报案，自然不会查。想实现这个计划，只需要我顶替徐斌的身份就可以。看似疯狂，但这似乎是最好的办法。
陆友震惊，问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回答他，只有这样做，因为我杀人了。我拿起徐冰的手机，继续说，我会给严老大发短信，就说徐冰失手把陆公弄死了，刚处理完尸体，现在要出去多2年，这样一来，徐冰的消失就有理由了。陆友问，为什么他杀的不能是我？我叹气说，我们家还得还房贷，妈的工资还完房贷就不够生活了，你得赚钱养妈，如果是我留下来，妈说什么都不会让我辍学的。陆友左思右想，显然不会有更好的选择了，想要黑白两道都能躲过去，就只能这么做。对白道宣称我失踪了，对黑道宣称徐冰把我杀了，只有这样，这件事儿才能瞒过去。说着，我拿起证件，又拿了1万块钱，找了个挎包塞进去，对陆友说，你把尸体处理好，我去外地躲一躲，等将来事情平息了，我再回来。如果有人问起我和徐冰，你就说你先走了，陆公和徐冰留下来聊了一会儿，那之后就没见过人了。而且你还要追问他们陆公在哪里，要装作完全不知情的样子。陆友点头。我慢慢地走向门边，瞪着陆友，像在看仇人。你就当陆公已经死了，我会用徐冰的身份去外地生活。以后你要是再闯祸，就只能拿妈的命救你了。如果你还有良心，就好好的过日子。说完，我头也没回地出门，不知道陆友此时是什么表情。到这里就是我作为陆公的前半生，往后就是我作为徐冰的后半生。故事到这里才刚刚开始。2007年的时候，随便拿一个人的身份证就能在火车站买到票，我就拿着徐冰的身份证买了票，连夜逃到了外省。在火车上，我跟严老大发了个消息，老大，我讨债的时候没个轻重，弄死了个人，我得到外地躲一段时间，这个号码先不用了，您帮忙看看风向，如果没事儿了，给我留言，我就回来。发完这个消息，我就把徐冰的手机关机，塞进包里去。下火车已经中午，人生地不熟，这边的人说的方言我听不懂，也不确定是否在这里常住，所以只在旅馆租了个床位，1天8块的那种，在床位上缩着吃了桶泡面，很不适应。一直熬到晚上，有些水土不服，总闹肚子，但一直带着挎包，总觉得其他床位那些人会拖我东西。好容易能睡着了，却一直在做噩梦。我害怕陆友没把尸体藏好，被警察发现了，我害怕警察正在通缉我，而我自己浑然不知。每惊醒，我都想联系陆友，可我只用徐冰的手机联系过一次。那一次，陆友告诉我，他把尸体埋在了老家的坟山上，埋得很深，没人能发现。坟山除了我们老家镇子上的人会去扫墓，就没别人去了。要真和陆友说的一样，那现在应该很安全。从那之后，不管是陆公的小灵通还是徐冰的手机，我再都没用过。我不敢和家里联系，不敢和任何人联系。陆公这个身份已经死了，我现在是徐冰。我在旅馆住了1个多月，都没人找我。我想着应该不会出什么事儿了，才敢真的使用徐冰这个身份。我首先需要在这个城市找一份工作。徐冰比我大2岁，身份证上的照片比较正式，长得和我还算接近，用来找工作很容易糊弄过去。很快的就找了一份餐馆传菜的工作，1天60。干活的第1天我就撑不住，打翻了2道菜，打翻的盘子连带菜钱，老板没让我赔，但我肯定没法留在这儿了。我明白我干不了体力活，从小到大一直在读书，就算去店里帮忙，也只是在10几平方米的店里擦桌子。我需要找一份适合我的工作，但徐冰这个身份没有学历，我做不了正经的辅导老师，又找不了太体面的工作。绕了一圈，最后只能去宾馆当前台，包吃住，工资1300。当前台的工作挺清闲的，就是夜班的时候不能睡觉。起初不适应，因为总能看见附近的妓女带人来开房。日子长了，和那些鸡头混熟了，就适应了。之后我才知道，我们这家宾馆是和鸡头谈了生意的，他们带来的客人，房费要分他们一半。由于这群人带来的客人很多，住的时间也很短，翻房率还高，宾馆到底是稳赚不亏的。这个工作我一直干到2008年，跨年都在店里住。后来是警察忽然扫黄，抓了很多妓女进去，导致宾馆的生意一落千丈，我才被老板以开源节流的理由开除了。那之后，一个鸡头给我介绍了一份98酒保的工作，调酒师负责配酒，我就负责在后面擦杯子，偶尔陪客人聊天。我穿着酒保的衣服，起初不太会说话，很容易惹客人不高兴。时间一长，我干脆就不说话了，只躲在后头观察。大约10天，我发现了一个规律，来这儿的客人就分2类，一类是夜夜笙歌的年轻人，来这里找一夜情；另一类就是常年坐在吧台喝闷酒吐苦水的中年人。我经常听这些中年人吐露自己的苦水，事情也不一样，什么老婆出轨了，生意让人撬了，来回就是那些事儿。只能说我很羡慕他们还有地方可以把自己的经历说出来。我现在就跟阴沟里的老鼠，有些秘密得一直藏在心里。这天有个老哥在生气，他说自己的老娘去世了，留下了1套房子要拆迁，能分到6套新房，家里有4个兄弟分房子。老娘留了一份遗嘱给老大，说是老大家里分3套房子，其余兄弟一家1套。他们3兄弟都很生气，觉得老娘偏心，但老娘已经先逝，就没闹起来。我听完他的话，想了一下，还是决定凑上去，问那老哥，那份遗嘱做过公证吗？什么意思？
就是你母亲写的遗嘱，当时有没有2个及以上的公证人，或者去过政府部门做过证明？政府部门没去过，公证人就是我大哥和我嫂子。听到这里，我对他说，他们是遗嘱的利害关系人，这遗嘱对他们有利，遗嘱在他们手里可以不作数，你们几个兄弟也可以不认。我建议您重新和您大哥坐下协商，看看这6套房子怎么分。如果协商的满意最好，协商的不满意的话，你也可以和另外2个兄弟一起去法院起诉。话一说完，那位老哥转而和我细聊，我也是在我力所能及的范围内给他法律相关的建议。结果这老哥当即回家处理这事儿，没几天这个老哥就来感谢我，声称事情有转机。从这个老哥之后，我名声大噪，每天都有人来找我咨询法律问题。我也是知道多少就回答多少，不知道的自己也会去买那本法典，查相关的法律条款。日子一长，大家都是排着队来找我咨询，吧台的生意变得相当好。那天我还在回答一位客人的问题，服务员跑来跟我说，经理让你过去一趟。于是我去到经理办公室，然后看到经理坐在沙发上，一个30多岁穿西装的中年人坐在经理的位置。再没眼力劲儿也应该看得出来这人是酒吧的老板，但我不确定，只能先跟经理问好。经理好。经理立刻跟我介绍旁边的人，这位是黄总，我们酒吧的老板。我听完转而向那边低头。黄总好。黄总看上去是个正经生意人，他指着另一边的沙发。坐。我坐下，然后黄总问我看你天天帮客人做法律援助，你懂法？我咽了口水，不敢抬头。以前学过，读过大学。我险些说自己读过，我现在用的是徐冰的身份，徐冰只是初中学历。想了一下，只能说没机会读。黄总给经理使了个眼色，经理就从公文包里拿了份合同给我，说这份合同你看看有没有什么问题。我接过合同，那是一份合作开发房地产合同里的经济划分板块，内容不多，我仔细的看了一番，花了10几分钟，然后去经理办公桌上拿了一根铅笔，在合同上画圈，每看到一处错误就画一个圈，等最后一个圈画完后，放下铅笔又看了一遍。整个过程大概20分钟，经理和黄总都没催我。等我把东西交到经理手中的时候，经理又从公文包里取出另外一份合同，跟这份条款一起送到黄总手里。黄总对照着看完，什么也没说，把2份合同推到一边，问我，你懂法，为什么来当酒保呢？黄总一下就问到了最关键的问题。我低头不敢回答，想了一会儿，还是说我犯了点事儿，出来躲躲。黄总皱眉问，你犯了什么事儿？你说我没准儿能给你摆平。我有些犯难，觉得不该照实说，于是答，不是我不说，这事儿没法说。黄总听完就笑了，他上下打量我，随后说，以后别当酒保了，给我当秘书，不会亏待你的。我那时候还不知道，黄总在这一片的地位就相当于我们那边的严老大，只是严老大那时还在做违法的生意，黄总已经在着手把自己洗白了。那之后我就成了黄总的秘书。2008年的时候，正是房价飞升的时候，黄总定准时机杀进了地产行业。房地产无非就是买地皮、建房子、卖房子的那点事儿，但其中的门道却很大。我虽然只是帮黄总看看合同，处理一些法律相关的问题，但因为和他挨得近，也知道了很多毒辣且肮脏的手段。黄总的司机叫刘峰，我们平时叫他峰哥，有什么脏活基本都是峰哥出手。比如绑架某一个老板司机的女儿，让他故意撞车，不让那家老板参与竞标；比如把竞争者锁在酒店房间里，然后叫几个小姐和记者来扫黄。这些手段黄总用的巧妙且高明，这让他得以花最少的钱拿下更多的地。在他手底下干活，经常会看见黑社会打人的场面。最常见的就是人的手脚被绑在一起，吊在铁钩上，被当作沙包殴打，血肉模糊都是青的。起初我还跟个毛孩子一样不适应，日子久了就麻木了。这种日渐麻木的感觉很可怕。这1年多的时间里，我跟黄总在一起做了很多挑战下限的东西，那些都是我原本作为一个大学生不可能接触到的事情。反正黄总的毒辣，加上有我应对风险，生意很快的越做越大，从一家小小的地产公司转而变成了新城集团。2009年的时候，新城集团大楼开始施工建造，黄总我还有黄总的司机峰哥站在还在施工的集团大楼的最顶端，俯瞰整座城市。黄总对我们俩说，钱肯定要越赚越多，手也要洗得清清白白，以后发达了绝对不亏待兄弟。于是就问我和峰哥有什么心愿。峰哥说想送自己儿子去英国读书，黄总大手一挥就答应了。黄总又问我有没有什么心愿，我实话跟他说，我想读大学。他当时一脸震惊地看着我，然后很高兴，捧住我的肩膀说，好读书好啊，我帮你安排，我兄弟多，还没有一个大学生呢。我以为黄总在开玩笑，因为徐斌这个身份只有初中学历，连参加高考的资格都没有，怎么读得了大学？结果还是我低估了黄总的能力。他联系到了一所传媒学校，在那里买到了一个辍学不读的大3法学生的学籍，那人也姓徐，叫徐敏。黄总说他已经打点好了一切，让我放心进学校顶着这个学籍读书。我当时完全没想过还可以这样。就这样，我进入大学读书，很快的读到大4。
我的法律实践能力很强，因此成了学校里的佼佼者。校园环境师生情谊，让我一度以为自己回到过去了。但黄总不时地打来的电话让我意识到，并没有。我总会在课上为了接一通电话到隔壁的空教室里，为黄总做出最好的建议。日子久了，同学之间就开始流传我是富二代，已经开始接手家族的生意的流言。2010年，5个楼盘开始销售，新城集团的大楼拔地而起，成立一家资产上亿的公司。黄总在新城集团的3楼给我批了300平方米的办公区，让我开了一家律所。就这样，别的同学都在四处找实习单位的时候，我已经成了一家律所的老板。我给这家律所起名叫中正律所，取自中立不以中正光明。是不是很讽刺？很多同学都到我手底下实习，毕业后直接成了我们律所的律师。我让他们多接一些法律援助的案子，以此提升中正律所在业内的口碑，同时又用新城工地做靠山，接一些必胜的案子。中正律所很快的就在业内有了一席之地。同年，我参加考研，一次上岸，考上了本校的法学研究生。于是我一边经营律所，一边研究法律，而且我侧重研究法律漏洞。这时我不论在学校还是在生意场上都风光无限。我逐渐的适应了这样的生活，直到2011年的时候，警察忽然打我的手机。我当时心慌忐忑，但还是接了电话。那边的警察告诉我说，现在全国启用了户籍指纹系统，你什么时候来办理一下？我起初还在怀疑是不是警方骗我落网的借口，但后来觉得警方没必要这么做。于是我放宽心态，分析了一下现状。我如今的身份是徐冰，使用的学籍是徐敏。这次去录指纹，干脆就把名字改成徐敏，以后行事也方便。可我担心警局那边会因为身份证上的照片而怀疑我。于是我找了一家整容医院，买了一张整容证明，然后才赶回到那座城市去。我悄悄地去到户籍部门，悄悄地录了指纹，悄悄地登记了新的身份，顺便改了名字。从那一刻往后，我陆公正式顶替了徐冰，成为徐敏。再然后，黄总帮我置办了一处房产，用于迁户口。我把户口从那边迁过来，领到了新的身份证，正式的成为了徐敏。然后就一边读研，一边跟黄总干着阴暗不堪的勾当。2013年，我硕士毕业，轰动业内。我成了所有同学和老师眼里的成功人士，女生眼里的高富帅。我名下的中正律所经过这几年的经营，已经成为业内的知名律所，手下有30多名律师，精通各个领域，而且热衷于给普通民众提供法律援助。导师和同学都很尊重我，情书都收到了好几封。但他们不知道，我在人前伪装出的皮囊有多完美，皮囊底下的血肉就有多腐败。按照黄哥的意思，我把中正律所做得好评如潮，用于掩盖这背后我为黄哥做的那些黑事。我带施工队去强拆房屋，用法律和暴力让那些拆迁户妥协。我利用合同漏洞，让很多建材商迟迟拿不到货款，最后血本无归。我让无数的苦主站在法律的背面，申诉无门。我逼得很多家庭妻离子散，我逼得很多老板绝望跳楼。这些举动绝不是当年那个以法律为信仰的陆公会做的事情。陆公早死了，我叫徐敏。如果将我的人生比作一艘大船，那它正在沉没，千疮百孔，被海水淹没只是时间问题。但这世上总有一个人会嫌我沉得不够快，那就是陆友。2013年8月，陆友坐火车来到我的城市，我不知道他是怎么找到我的，但他就是找到了中正律所。他冲进我的办公室，秘书一路劝阻：“不能进，先生，不能进。”但还是劝不住。陆友一进门就看见我，我与他对视，他露出有些尴尬的笑。陆友满脸胡茬，穿着很脏的衣服，指甲没有修剪过，里面全是黑泥，与我一身西装干净得体的打扮截然相反。秘书忙跟我解释：“徐总，这位先生非要见您。”我冲秘书点头，说：“出去吧，把门带上，谢谢。”秘书照办。这屋子里就剩我们2个人。陆游走到我面前，激动地说：“好多年没见了，没想到你现在混得这么好。”我摘下金边眼镜，时刻做好和他扭打在一起的准备，然后问：“妈呢？妈来了吗？”陆友从激动到表情僵硬，再到神色凝重，是一个很明显的过程。他告诉我，妈2010年就去世了。我之前跟他说你死了，他太像你了，整天以泪洗面，哭坏了身子，后来就一病不起。结果那天我去上班，妈一个人在家里，从楼上摔下去救我，扶额皱眉，听得心如刀绞。即便是坏事做尽的我，在听到母亲的死讯后，也忍不住流泪。陆友见我这个状态，没敢说话，他一边看着我，一边扫视会客室的环境。过了很久，问了一句：“你现在过得挺好的？”我没理他，直接反问：“你怎么找到我的？”陆友表情略显尴尬，说：“我打电话找你，你也不接。后来没办法，我就跟派出所的朋友打听了一下徐冰，他就跟我说徐冰在这个城市。我再稍微一打听，都说你在这里当老板，没别人知道吧？”“没有。你来找我做什么？”说到这里，陆友的姿态变得更低了，他挠后脑勺说：“现在妈也不在了，房子的贷款我也还不上，2011年就被银行拿去拍卖了。哥现在每个月租房子住，日子过得太苦了，你不帮哥安排安排？”我看着眼前这个所谓世间唯一的亲人，
叹气，点头。我在工地上有点关系，帮你安排个工作，1个月拿5000，另算3000的生活费，你1个月拿8000。好啊，然后我就把他介绍到了经开区新建设的新城工地做仓管。说是仓管，其实根本没入职，只是个挂名的闲差，连劳动合同都没签。我只希望他能安安分分的，别再捅娄子了。工地上有个很有趣的现象，叫公费嫖娼，就是嫖娼时候花的钱，通过其他名目的发票记账，最后找财务一起报销。这事儿在当年屡见不鲜，现在也不少。一般带头的都是工地上能说话的人，但我真的想不到，陆友来这个工地不过1个月，居然也学会了这一套。新城工地的项目经理周前打电话告诉我，陆友给财务拿了一沓发票，金额都差不多，大多是足浴理疗、休闲按摩的发票，实际上干的什么大家都懂。不光如此，他还带了不少施工员一起去嫖，记得也都是休闲按摩的发票，1个月居然要报销7万。我听完皱眉，这钱太多了，但也只是叹气，告诉周前说没事儿，就按公账上走。周前又想了一下，告诉我说，徐总，陆友整天在工地上吹嘘是你哥，好多小工都跟他混，钱没少拿，活没多干，这事儿容易影响工期啊。听到这儿，我的脸一下就黑了。我对着电话那头说，我是孤儿，除了黄总，没有第2个哥。周前听完，迟迟不敢说话。我觉得不妥，于是说，晚些我会去趟工地，你看住陆友。好的。我从中正律所出来，直接开车去新城工地。开车刚到工地门口，就看见陆友正带着工友和周前吵架。陆友带了一帮人要出去，周前拦着不让，他就越吵越大声。我是你们徐总的亲哥哥，你他妈拦我就是想丢饭碗，给我让开。听到这话，我气得直接冲上去，陆友看见我就怂了，直往后躲。我追上去踹了他一脚，把他踹在地上，紧接着打了他一耳光，恶狠狠地瞪着他，你是谁哥？陆友被打得有些发懵。我又是一巴掌，还敢说是我亲哥，你要不要脸？紧接着我揪住陆友的衣领，对着那些施工员说，这个人招摇撞骗，你们也信，还公费嫖娼，1个月嫖7万，你们都不想一想，一个仓管哪来的权利？施工员都哑口无言。我直接对周前说，周经理，陆友开除处理，这些施工员扣工资。说完，施工员们怨声载道，我则揪着陆友的衣服上了车。我正在气头上，陆友不敢和我直来，只能旁敲侧击地说，我就是看他们太累了，带他们放松一下，要不以后就不带他们了，没必要把我开除吧。我继续开车，不说话。陆友见我没反应，继续说，那不回工地也行，你得给我安排个去处吧，不然去你家。我还是开车，不说话。他见我2次都没反应，终于失去耐心，原形毕露。陆公，你别不识好歹，当年要不是我帮你处理尸体，能有你的今天？你现在发达了，想劈下我，你做梦。听到这里，我急刹，把车停在路旁，震惊地看向他。陆友抓紧安全带，没有收敛，继续说，你现在这么有钱，开这么好的车，有一间那么大的事务所，那个项目经理都得听你的，当年要不是我能有你这么好的机遇。我紧抓着方向盘，看陆友就像是在看一坨屎。你在说什么？陆友气焰嚣张，嘴脸丑恶。我直说吧，给我500万，我立马消失，不然我就去告诉警察徐冰埋在哪里。等警察找到徐冰，就会发现当年你杀人的事情，管你现在多有钱有势，你都得去坐牢。我现在是光脚的，不怕穿鞋的，你看着办吧。陆友的这句话就像是洪水猛兽朝我扑面而来。这一刻，船翻了。我也不知道那时候我在想什么，那一瞬间，大脑像通了电一样。我对陆友说，好，我答应你。说完，我下车，走到路边，拿出手机打给峰哥。峰哥除了是黄总的司机，还是黄总手下主要办黑事的人。峰哥，我有个货要搬。峰哥问，货多吗？我回2个人就行。峰哥又问，什么时候？现在吧。去哪儿搬？周前这儿。电话那头挂断了。我转身上车，拉安全带。陆友笑着看我，问我什么时候能拿到钱啊？我目视前方，面无表情。很快，我把车开回工地。新城工地没有用集装箱宿舍，而是直接租用隔壁工厂的旧宿舍楼。这个旧宿舍楼旁边有一个仓库，隔音很好。此时我一个人坐在车里，看夕阳落下。这时候仓库门打开，峰哥从里面出来，走到车边上。我问峰哥，埋尸的地方问到了吗？峰哥说，问到了，你自己进去听吧。我点头，谢谢峰哥。峰哥看着我，有点惊讶，说，没想到你小子身上还有人命，黄总知道吗？还不知道。我大概也猜到是什么情况了，你身上的事儿好乱，我混了10几年也没见过这么乱的，你快进去吧。我下车进仓库。仓库里，陆友的手脚被绑住，手吊在铁钩上，人跪在地上，面前有一团呕吐物，边上站着2个人。他一看到我就求救，小公啊，哥错了，你饶了哥吧，哥现在就走，哥把埋尸的地方告诉你。尸体埋在什么位置？在山顶头上，祖婆婆的坟边上，埋了3米深。我听完以后什么也没做，就那么看着陆友。陆友也用求救的眼神看我。我们就这样对视，1秒、2秒、3秒。
4秒、5秒、6秒、7秒、8秒，我的眼神一直没变过。陆友的眼神从央求逐渐变成恐惧，然后绝望，最后放弃。陆友痛哭，我转身就走。之后，我把地址告诉峰哥，峰哥带人去了一趟我老家的坟山，发现了那个行李箱，随即带到焚烧厂焚毁。在接到峰哥事情办完的电话后，我如释重负，这个世上再也没有能证明我身份的东西了。不对，还有一个，就是陆友。我先给周前打电话，我让你安排工地上的所有人去餐馆，都去了吗？周前的语气听上去有些为难。去了。水泥准备好了吗？也准备好了。很好，你在地基旁边等着，一会儿需要你操作一下。可徐总，这样会不会不好？这可是工地呀，我只说后面的事儿我会处理的，钱1分都不会少你，你只要装作什么都不知道就行。说完，我挂断电话，转而打电话给峰哥的2个手下。人死了吗？死了，徐总，送去埋了。好的。挂完这一通电话，我看了眼时间，2013年9月16日7点11分。人这一辈子真不是你想好就能好的。我也想做个好人啊，可这世上总有一些你甩不掉的麻烦在逼迫你拉扯你，你将被他们拉入深渊，要么做坏人，要么死，就是这么现实。从今往后，没人可以再要挟我陆公、徐斌、徐敏。2014年2月9日，新城工地晚。张平、黄总、徐总、刘部、黄总。徐敏，有什么事？张平、徐总，这批建材有问题。徐敏，这批建材没问题。张平，不，徐总，您是律师，您不懂这些。如果用这批建材建房子，房子会塌的。徐敏，这批建材没问题，你安心的施工。转身要走。张平，不行啊，徐总、黄总，你们别走，人命关天，我们不能用这些劣质建材。黄总，他说的对。徐敏，黄总，你过来，你叫什么？张平，我叫张平。黄总，这批建材真的。黄总，是，把张平带到地基边上，推下去。张平掉进地基，被钢筋贯穿身体。黄总，周前善后。转身走。周前，好的，鞠躬。黄总，哎呀，地太滑了。徐敏，黄总，辞退他不就行了吗？为什么要把他推下去？黄总，像他这种有正义感的人，辞退以后肯定会到处乱说，到时候都不住怎么办？徐敏，也是。2014年8月15日，中正律所，徐敏办公室，电话响了。徐敏，喂，黄总。黄总，经开区那个工地上有个工人杀人。徐敏，还有这事儿？黄总，我刚刚听周前说的，杀人的人叫张和，这名字有点耳熟。徐敏，张和，您是说张平？黄总，张平是黑工，不知道2个人有没有关系，你想想办法，去给这个张和当律师。徐敏，好的，我去一趟法院中心。2014年8月17日，看守所，下午。徐敏，你好，我叫徐敏，是你的法律援助律师。张和，你好。徐敏，我看过你的案子了，还是有辩护空间的。到了庭上，你坚称自己自首了，虽然你是犯案前告知警方，但留在原地等待警方抓捕，也属于自首行为，一直围绕这一点打，也许能判到有期徒刑。张和，你有把握吗？徐敏，很有把握。徐敏，怎么了？张和，不好意思，我不需要法律援助，我自己有律师，你走吧。徐敏，你这可是一起杀人案件，我建议你再考虑一下，别的律师真不一定可以。张和，滚。2014年9月5日晚。周前，徐总，张和怎么会诬陷我买凶杀人？徐敏，他就是疯了，想拉个人下水。周前，不像啊，会不会是他知道什么？徐敏，知道什么？周前，他也姓张，他会不会和张平有关系？徐敏，他是告你买凶杀人，跟那个没关系。周前，可徐敏，放心吧，只要你的嘴闭得紧一点，我和黄总会保住你的。周前，好。2014年9月27日，徐敏家晚。黄总，张和的案子你打听到了吗？徐敏，是张和，好像真的知道我们工地下面埋了人。黄总，咱们接下来怎么办？黄总，只能从周前身上做文章了。黄总，我去叫疯子打听周前的家人，你现在去给周前当律师，给他带句话。徐敏，黄总，你告诉他什么事都别承认，我们会保他的。徐敏，好的。2014年11月24日，看守所晚。周前，徐总，黄总老婆。周七，你不能认罪，你绝对不能认罪，你放心，你一定不会有事的。周前，老婆我。黄总，我看弟妹情绪有点激动，我带弟妹去休息一下。黄总带周七离开。徐敏拿起电话，徐敏，周经理，我和黄总去了趟你家，房子有点破旧，孩子睡的那间不通风，闷得慌，我和黄总商量着，要不就买套大房子给孩子，还有嫂子，干了半辈子的家务，也该请2个保姆让她休息休息了。我这正好有一个出国旅游的机会，我想着就给嫂子吧。周前，徐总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徐敏，没有，就是觉得孩子不容易，黄总很喜欢他，想认他做干儿子，将来黄总想送他去英国留学，读贵族学校。周前，你们之前不是这么说的，我不是。徐敏，你杀了2个人，把
把他们埋在售楼部和1期房屋的地基里，再怎么辩护都是死刑了，还是认了吧。你放心，嫂子和孩子我们帮你照顾，他们一定不会有事的。徐敏，你认罪吗？周前，那2个人不是你和黄。徐敏，徐嫂子现在一个人带孩子不安全，你就认了吧。周前痛哭。周前，我认。徐敏，周前瞪徐敏，周前，为什么我必须死？徐敏面无表情。徐敏，你所在的工地是一套用劣质建材建起来的期房，你不懂吗？周前，我懂了，死人不会被监狱改造，死人不会说话。徐敏，周前，所以你们从一开始就没打算把这套房子建起来？徐敏脸色阴沉。徐敏，我不知道。